任务完成后，我拒绝回到现代，嫁给书中偏执男二。可如今，我把他捉奸在床，他也给了我一巴掌，啪！脸上传来火辣辣的痛。我不可置信地看着眼前爱了5年的男人。赵瑶，看来世臣太过宠你，让你愈发骄蛮任性。朕乃一国之君，宠幸的女人难道还要看皇后的脸色？楚嫣阴沉着脸对我说道。方才被愤怒控制了思想，此刻我才清醒过来。是了，楚嫣是皇帝，而我是皇后，她的后宫之一罢了。我双手在袖子里紧紧握拳，极力克制住自己的情绪，却还是难掩颤抖的声音。是臣妾逾矩了，还望皇上恕罪。成婚3年，这还是我第一次自称臣妾。果不其然，楚嫣此时也反应过来自己方才做了什么，眼神中闪过一抹慌乱。瑶瑶，春宵一刻值千金，臣妾就不打扰皇上了。我垂眸扶了扶身，打断了楚嫣的话，实在不忍再看眼前这淫秽肮脏的一幕，说罢便转身快步离开。娘娘，您没事吧？玉容看到我脸上的红印，眼眶红红，急忙上前询问。皇上怎可如此对您？玉容是我从赵国带过来的宫女，清楚我和楚嫣的一点一滴，相识相爱皆在她的见证之下。你也知道她如今是皇帝了，不再是赵国的质子，亦不是爱我如命的楚嫣，如今我不过是她众多女人之一。我强忍泪水，骄傲不允许我在任何人面前落泪，尤其是这楚国的皇宫，不知道有多少人等着看我失宠失意。我早该明白的，承诺这种虚无缥缈的东西瞬息万变，爱你是真的，抵不住诱惑也是真的。还记得3年前，系统再三告诫，当时我毅然决然的选择留下。我太过自信，总以为与他之间的感情是不同于任何人的，现实却给了我当头一棒。娘娘，别伤心了，你还有奴婢呢，奴婢会一直陪在娘娘身边。玉容是个娇气的姑娘，明明是想安慰我，可我还没哭，她自己倒是先哭上了。傻丫头，一直陪着我，难道你不嫁人了吗？闻言，我笑了笑。古代不同于现代，女子若是不结婚，会有诸多麻烦。不嫁，奴婢只想一辈子守着娘娘。玉容坚定地摇了摇头，清澈的眸子满是坚毅。听到这，我忽然有些想笑，楚嫣对我的情分，竟然还比不过玉容对我的主仆之情。爱情果然是天底下最不靠谱的东西。哟，这不是皇后娘娘吗？这么晚了，怎么还没回去和皇上歇歇啊？哦，臣妾忘了，皇上这会儿正在您姐姐的温柔乡呢。一道刺耳的女声传来，语气中满是讥讽。我收起脸上的笑容，转身看着正款步而来怜妃。楚嫣的后宫并不是只有我一个人，她的皇位是逼宫抢来的，先皇原定的太子是她的皇兄，这个位子来的名不正言不顺，惹得朝议纷纷。楚嫣为了坐稳皇位，纳了几个位高权重的亲信的女儿进宫，眼前的这位怜妃便是大将军的独女。平日里她没少阴阳怪气，但我从未搭理，只因我觉得他们进宫只是迫不得已，哪怕使尽浑身解数争宠，也不过是家族的压迫。可现在，我突然不想再忍耐，女人尚有3分火气，更何况我的身份地位远在她之上。看着怜妃得意洋洋的嘴脸，我抬手用力地扇了她一巴掌，怜妃始料不及，没有躲过去，我这一巴掌用了极大的力气，怜妃白皙的脸上霎时间留下了一个清晰的红印。贱人，你敢打我！忽然被我扇了一巴掌，怜妃有些懵了，但很快反应过来，想要打回来，却被我轻松制止。本宫堂堂皇后打你一个小小的妃子，须得理由吗？我捏着怜妃的手腕，神情轻蔑地看着她。怜妃闻言，恼羞成怒的想要挣脱我的钳制。你得意什么？如今你在皇上心中的分量大不如前。听说方才皇上还为了宁姐姐打了你一巴掌，谁知道你这个皇后还能做到什么时候？我挑了挑眉，冷笑一声，那又如何？至少现在本宫是皇后，无论在哪都压你一毫。这怜妃的消息还真灵通，我前脚刚出芳华殿，她后脚就听到了消息，赶来嘲讽我。怜妃的消息还真灵通啊，连朕都比不过。
楚燕凉薄的声音在我身后响起，莲妃趁机挣脱我的手，急匆匆地跑到楚燕面前装可怜，声音娇媚：皇上，您可要为臣妾做主啊！臣妾路过见皇后娘娘心情不好，便出言安慰了几句，谁知皇后娘娘不领情，还出手打了臣妾，所以臣妾才口不择言。您看臣妾的手和脸都红了。楚燕瞥了一眼莲妃的脸，望着我问道：是你打的？我冷冰冰地看着做戏的莲妃，想不到有朝一日我也会遇上这种电视剧里的桥段，是要如何？我在等楚燕如何发落我，却不想她走到我身边，拿起我的手柔声问道：打疼了没有？我愣住，仿佛间回到曾经的温情，鼻尖萦绕的玫瑰花香却让我很快回到现实。这是宁妃惯用的暖香，就在半个时辰前，她和其他女人在长榻厮混，密不可分。我淡漠地抽回手，多谢皇上关心，臣妾不疼。楚燕仿佛并未察觉，仍旧温声细语道：别生气了，瑶瑶，我错了，你在我心里永远都是唯一，谁都无法代替，除了你，任何人都没资格做我的皇后。我不明白，男人为何可以一边顶着和其他女人留下的暧昧痕迹，一边说着最爱的是我。楚燕，难道你以为我会在乎这些吗？楚燕10岁的时候就被送往赵国当质子，也是在那时，我穿越过来与她相识，到如今已有13个年头。我想要的是什么，应该没有人比楚燕更清楚。瑶瑶，楚燕怔住，显然她是知道我在乎的是什么，可她却仍然选择伤害我。楚燕，我说过，我要的是一生一世一双人，既然你做不到，那便放我离开吧。接受过现代一夫一妻制熏陶的我，是断然不可能接受与他人共享一夫，像古代众多女子一般，整日期盼丈夫的探望。不可能，瑶瑶，你休想离开我的身边。楚燕听到我想离开，红着眼将我圈在怀中。你我相识13年之久，你应当明白，我绝不可能接受与其他女人共侍一夫。皇后娘娘，自古以来，男人都是3妻4妾，更何况皇上贵为天子，3宫6院实属正常，您不能如此自私。知道的是皇上宠您，不知道还以为皇后娘娘善妒。莲妃娇滴滴的声音适时出现，本宫就是善妒，眼里容不下一粒沙子。这个本宫很早就告诉过皇上了，不劳莲妃操心。古代女子最忌善妒，可我不怕，大大方方承认有什么不对。这皇上，莲妃见我竟然丝毫不遮掩，一时之间倒有些语塞。瑶瑶，你非要如此吗？楚燕松开我，神情怆然。我抬眸定定地看着楚燕，眼神坚定。是。想离开我，绝无可能。你赵有生是我楚燕的人，死是我楚燕的鬼。你既想不通，那就慢慢想，我有1辈子的时间等你。说罢，便当着众人的面狠狠地吻向我。我试图挣扎，奈何楚燕的力气太大，情急之下我咬了她一口，直到血腥味在嘴里弥漫开来，楚燕才放开我。一想到她的嘴说不定才亲完宁妃，我就止不住恶心。愤怒之下，我给了楚燕一巴掌，那一巴掌我扇得极重，扇完后我都有些后悔心疼。天色不早了，你好好休息。说完这句话，楚燕便转身离开。从这天以后，我和楚燕开始冷战。我将自己锁在寝殿，不吃不喝，急得玉容去找了几次楚燕，但楚燕许是想要逼我低头，竟一次也没来。玉容最后实在没有办法，只好跪在地上不停地磕头。玉容，你这是做什么？我不忍心，只好从床上起来。你看，都磕出血了。娘娘，您就吃点东西吧。玉容不肯起来，非要我吃了东西才肯起来。好，我吃。你这个傻丫头，到时候破相了可怎么好？我没办法，只好答应。奴婢不在乎，奴婢只要娘娘安好。玉容摇了摇头，这丫头单纯却又死心眼。想到这几日发生的事，我不禁叹了口气。万万没想到，我赵瑶竟然也会有一天为了个男人要死要活，简直白活两世。我准备重新振作起来，大不了就这么一直和楚燕耗下去。就这么一直过了1个月，这天我正好午睡完醒来，却接到了一个晴天霹雳。听说宁妃娘娘有了身孕，这才多久啊？要是生下的是皇子，那可就不得了了。
是啊，宁妃娘娘可真有福气，不像皇后专宠3年都没个动静，现在又和皇上闹了矛盾，估计很快就要失宠了。不好说，听说皇上和皇后认识了10几年，这情分一般人可比不上，哪能那么容易就断了？情分有什么用啊？最重要的是恩宠，你看都这么久了，这么深的情分，皇上不也没来看过皇后娘娘一次？反倒是宁妃娘娘和莲妃娘娘这段时间恩宠不断。大胆奴才，谁给你们的胆子议论皇后？来人，拖下去杖责50，以儆效尤。玉容的声音骤然出现，打断了那几个议论的宫女太监，随后急匆匆的推门而入，却不想我还是听到了。因为接受不了这个消息，导致急火攻心，我吐了一口血，随后晕了过去。娘娘，来人，宣太医，快！在我意识消散前，只见玉容着急的向我狂奔而来。待我醒来后，已是夜晚，一睁眼便看到楚嫣坐在床边，神色间满是担忧。瑶瑶，你醒了，可还有哪里不舒服？楚嫣见我醒来，急忙柔声询问。我不愿看到楚嫣，便沉默着将头转向另一边。楚嫣见状，依旧耐着性子道：瑶瑶，你因我而急火攻心，证明你心中有我，为何就是不愿低头？见我不搭话，楚嫣继续说道：是我对不住你在先，你既不愿低头，那就我低头，只要你愿意。我不愿意，我冷声打断楚嫣的话，我照耀今生今世绝不与人共侍一夫。好，很好，那朕与你就互相折磨吧，今生今世，永生永世，你都休想离开朕的身边。楚嫣被我逼急，红着眼恶狠狠地捏着我的下巴，感受到指腹传来的阵阵温度，我一时没忍住干呕了起来。楚嫣见状，更是怒火中烧。怎么，如今朕碰你一下都让你觉得恶心吗？赵瑶，朕到底哪里对不住你？仅仅因为朕临幸了其他人，你就与朕闹到这番地步，半点情分都不顾。仅仅事到如今，楚嫣还觉得这并不是什么大不了的事，可她忘了，若不是她亲口承诺，我又怎会心悦于他？当初我说得很清楚，如果你做不到一生一世一双人，那我们也不必开始。是你说信誓旦旦的告诉我你做得到，可你后来为了稳固皇位，纳了几位妃嫔。我理解你，体谅你，想着只要你的人和心都独属于我就好，可结果你的人和你的心都脏得彻底。朕脏。楚嫣仿佛听到了什么笑话一般。朕乃一国之君，莫说是宠幸自己的妃子，就是随便找个女人临幸那也是天经地义。朕已经为你虚设后宫3年，甚至与你同吃同住，自古以来哪朝哪代的帝后是这般，更何况你不能生育，朕不可能为了你就此绝后。说到最后，楚嫣的声音低了一些，可却化为利剑刺向我的心脏。原来如此，竟是如此。当初若不是为了保护楚嫣，我又怎么会无法生育？那是我与楚嫣成婚的第1年，彼时我有5个月的身孕。在与楚嫣去庙里祈福的路上，我们遇到了刺客。为了救楚嫣，我替她挡了一剑。我的身子本就虚弱，孕期一直是在床上休养，直到4个多月才勉强稳定，因此孩子没保住。大月份的流产让我彻底伤了身子，从此再也无法怀孕。当时楚嫣抱着我说：没关系，我不在乎有没有孩子，若是没了你，我一个人守着孩子也无甚意义。事到如今，这件事倒成了背刺我的理由，我彻底心灰意冷。叮，检测到新的剧情任务，任务完成后，宿主可重新选择脱离或留下，请问宿主是否开启？正当我苦思冥想如何逃离皇宫之时，系统熟悉的声音在我脑海中响起：赵瑶系统，你回来了。赵瑶，我顿感惊喜。是的，宿主，上级检测到这个世界开启了新的主线剧情，所以派我过来。我想着找别人不如找你，正好看看你在这儿过得怎么样了，貌似看起来不是特别好啊。我苦笑，还能说什么？不过系统并没有挖苦我，反而安慰道：没事，这个任务完成后，你可以重新选择。说罢，便把剧情传输过来。上一次的剧情是楚嫣作为偏执男二，一直在不断拆散男女主，到最后因为黑化值太高，害死了女主。我的任务就是帮助男女主走到最后，顺便压制楚嫣的黑化值。
一个剧情结束，就会有新的剧情诞生，从而也会衍生出新的主角。很可惜，这次的楚燕仍旧是男二，而男主是他的皇兄。剧情显示，楚燕会在1年后的选秀上纳入一批新的妃子，其中就有女主。届时，男主会为了女主开始谋权篡位。资料显示，第一次选秀时，楚燕第一眼就看上了女主。原文是这样写的：楚燕看着台下身着水蓝色衣裙的女子，思绪翻滚，仿佛看到了多年前那个刻在心上的人，却不想女主第一次侍寝时用刀抵着自己，梨花带泪地说着自己已有心上人，并许下一生一世一双人承诺。但这并没有让楚燕放弃，反而加深了楚燕对女主的爱意。我一寻思，这不就是替身文学？怎么个意思？1年后我就嘎了，系统替我解答。是的，数据显示，宿主这个身体只有半年的寿命了，也就是说，你只有半年的时间完成任务。可是剧情不是1年后才开启，那我怎么完成？我懵了，系统扭扭捏捏地说道。原本是这样的，但是检测到楚燕黑化值已达到 70%， 男主已经开始部署抢夺皇位了，剧情被迫提前开启。那女主呢？女主的下落未知，这也行。接受完剧情，我长舒一口气，这个任务来得正好，既能报复楚燕，又能完成任务，还能离开这里，一举三得。既然要帮男主干大事，肯定不能不去会会本人。准备好搞事要用的东西，我向系统兑换了一身轻功，趁着夜色换上夜行衣，出宫搞事。应王府内，在系统的指引下，我很快来到楚印的卧室。刚落地，一把利剑就朝我刺来，还好我速度快，刺尊躲开了，不然此刻就饮恨西本了。为防止楚印和我打起来，我飞快地掏出一把匕首，抵在他的脖颈。王爷莫冲动，我是来找你合作的。楚印的眼中闪过一抹异样，很快便消失不见。什么合作？见楚印乖乖不动，我笑眯眯地说道：我知道王爷在偷偷准备篡位，我可以帮你。条件？楚印声音平淡，听不出任何情绪。半年内拿下皇位算吗？我歪头想了想，除了这个，貌似没其他东西对我有用。呵，可以。楚印轻笑了一声，随后又道：既然合作达成，那阁下可以把刀收起来了吧？闻言，我把刀收了起来，正准备摸黑找个地方坐下，就看见楚印点了根蜡烛放在桌子上。我呲奥，这人怎么不穿衣服睡觉？借着蜡烛微弱的光，我看见了楚印光不溜秋的上半身。楚印见我盯着他的胸肌看，随即转身找了件衣服披上。阁下要怎么帮本王？楚印穿上衣服，坐在我的对面，笑意盈盈地看着我。根据系统的资料，楚印本人是个笑面虎，表面温文尔雅，与世无争，实则腹黑深沉，心机颇重。若非无心皇位，当初楚燕怕是没那么容易逼宫成功。我将背上的包袱拿下来，推到楚印面前，这里面的东西对王爷绝对有帮助。包袱里面装的是楚燕的亲信大臣的把柄和楚燕安卫营的位置及兵符，还有几本火药精密版的制作方法。果不其然，看了之后，楚印的眼中闪过一抹惊讶，讳莫如深地看了我一眼。不后悔？